Hakulo，大家呢，我是白狼，Hakulo desu。这一次又来到了我们的永远的七日之都啦。但是我在拍这个游戏的时候，录了两次，两次呢，我的手机都给我自动重新开机，导致我的影片就这样坏掉了。那玩到一半，出现类似这种状况呢？游戏它会再次帮你接关啊，就是从你玩到的部分继续。我这边就是已经把方舟建完之后，接着就是进入到巡查方舟这个阶段。那巡查方舟的这个支线呢，叫第一次的方舟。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眼前是一条空旷的郊区街道，空气中并没有压抑的黑雾气息，就连呼吸都轻快了起来。看来此时黑门还没有降临在这座城市里。幽静的路上看不见两个人影，也没有来往的车辆，因此停在身边的这辆破旧的二手小车显得格外异常。啊，那就麻烦你了。这辆车看起来很旧，发动机偶尔发出突突的诡异声响，驾驶位上的女性看起来也就刚成年的样子。那个，你应该还没毕业吧？这熟悉的车技，难不成你是老司机？啊，你还是借别人的车啊？那就拜托你了。几分钟后，安托尼瓦将车驶入了中央城区的街道，并在路旁的一家武器店门口停下了。我也不知道。其实不。生活費も学費もアルバイトで何とかしているんだ。これ以上負担を増やさない方が身のためだぞ。それにお金を貯めて旅行に行くつもりじゃないのか？免許もそのために取ったんだろう？いろんな国の国家図書館で文献を研究するためよ。旅行に行くんじゃないの。那个，请听我说一句，安托尼啊，其实我是专门来找你的。我在这里停留的时间不会多，所以不需要为我考虑这么多。差一点就要说出口了，但看着现在的安托涅瓦，怎么都不忍心告诉他今后发生的事情。而且我还有一个不敢确认的问题：如果改变了过去，未来的安托涅瓦会不会消失？如果过去的安托涅瓦听从我的警告离开了这座城市，我是否在未来就再也见不到他了？没什么特别重要的事。我叫白狼，我们以后一定还会再见面的。眼前的画面开始摇晃，家境清寒仍在努力打工、坚持着学业的少女，希望驾车环游世界、参观世界图书馆的少女，普通又耀眼的少女，
学生时代的安托涅瓦就这样停留在这一刻的时光中。他刚跳了一段，就回来了。刚才我确实是遇到了学生时代的安托涅瓦吧，感觉好不真实。从样貌估算是在高中或是刚上大学的时期吧，可是穿越到那种时候，对解救火海化的安托涅瓦一点用都没有。但就如同安托涅瓦说过的那样，穿越到哪个时间点都是随机的，在千里万里的时光中寻找正确的沙粒，就是我要做的事情。继续下去会耗费很多时间，很多心力，但为了治疗安托涅瓦，这是必须的。那我这边先告诉各位怎么在高校学院这边建设。在高校这边呢，建设的顺序是不可以乱掉的。你要先建设一个地下研究所，再建设一个公共图书馆，接着你先前盖的地下研究所就会破坏掉，再来再把地下研究所盖回来，接着再盖一个大型研究所，那地下研究所又会再次被破坏掉，就再把地下研究所给盖回来，接着呢就再次盖大型研究所，再来你的地下研究所就会被破坏掉啊。那么这一次就不要再盖地下研究所了，就把2个大型研究所给盖出来，这样就可以了。接着在中央庭这边，如果你的建设力不够的话，就建2个起重机。起重机就是长得像挖土机的东西啊。那2个起重机都建完了，接着就可以建方舟了。再来就是你要进入到第5天的时候，巡查中央庭。那么我就再次巡查吧。然后我这边又忘记说了，就是第5天的时候会有主线剧情，那个剧情非常非常的长。总之，你遇到什么问题的话，就是都按拒绝就对了。就是 C 罗要邀你啊，你就拒绝。然后接着就会把你带到东方古街，你就会看到左上角这个2个黑盒就会被 C 罗给夺走。情报呢，就是在第2天的时候就会获得吧，还是第3天，我有点忘记了。嗯，不过看样子他好像是在就是第6天吧？哎，对，第6天，就是第2天，第2天就等于第6天了，就会出现这个东西，情报中心。那情报中心你要有右上角这个情报点数才可以进行处理。那你情报的话，它的处理就是你的情报总数，就是你右上角的这个情报点有多少呢？你处理一个，它就会减相对的情报点数。那你要用剩余的情报点数才可以处理这2个，如果剩余点数不够的话，就没有办法处理。接着就继续巡查吧，希望不要又给我手机给我重开机。那我会疯掉。在进入到第5天的时候，你会打一场，就是要跟 C 罗的那个神器室打一场。那么那场应该是一定要获胜的啦。因为如果你失败的话，剧情又会不一样了。第二次的方舟，再次启动了方舟。
他就每次在那个前面那个动画，手机就一直给我重开机，然后我明明就没有点，你干嘛一直给我跳跳跳？突然出现在眼前的是夜晚的学校，此时此刻空气中弥漫着黑雾的气息。咚，降落的时候似乎撞上了什么东西，眼前一花，轰咚的一声跌落在地上。就说了不要把撞生词给讲出来嘛。然后很快被一个人扶住了。院長、生存者1名発見。外傷はない。気絶しているだけのようね。連れて戻りましょう。安托涅瓦。まだ喋らないで。ここは安全だから心配ないわ。私たちと一緒に来て。一行人紧贴着地面，在黑暗中前行。安托涅瓦一直用食指在嘴唇上轻轻点着，做着嘘的姿势。不一会儿，前方的门发出轻轻的开启声，几个人安静又快速的进入了建筑物内部。带着食物和武器。你说泰斯拉吗？带着他的鸡腿和他的重炮跑出去，那明显就是泰斯拉。你不生那些人的气吗？不小心敲到玻璃杯了。白狼，你不记得我了？看来每一次的穿越遇到的并不是同一个安托涅瓦，在无数个时空碎片中相遇。上一次所做的事遇到的人，一旦分别，就或许就再也无法相遇了。我和你在学校里擦肩而过好几次。他早用掰的吗？安托涅瓦直视着眼前人的眼睛，露出和蔼的笑容。心配いらないわ。私たちはスーパーへ行く道を見つけたの。水も食料も十分あるし、この体育館も防御を強化してあるから、救援隊が来るまで持ちこたえられるはずよ。君の傷も大したことないから、すぐにまた動けるようになるわ。安托涅瓦安慰得很小心，并没有直接做出我看起来是被吓晕的这件事。就在这时，被杂物堆积的前门发出了一声巨响，又是一声，原本紧闭的铁门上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凸起，凸起的门又向里变形一部分，可以看出被巨大的棍状物敲打的形状。又不是和尚，又不用敲钟，别急。哦，对，他念过了。安托涅瓦一边小声指示着其他同学从后门逃出去，一边将剩下的堵路物件搬向正发出频频震动的大门。撞击声越来越激烈，就在还剩最后一个学生尚未离开的时候，门猛地被破开了。怪物鱼贯而入，纷纷向着后门聚拢过来。等等，安托涅瓦说完，一下提起一旁用来站，啊不，用来挡门的长铁棍，立在门前。门不是已经破坏掉了吗？你再拿那个棍子挡门，那有什么用？
拜托，你现在还根本不是神气死，跟怪物正面。啥？正面刚会死的好吗？什么东西啊？跟怪物正面刚会？为什么会有个刚这个字？莫名其妙。跟怪物正面冲突会死的好吗？咔枪一声，将铁棒横卡在门上。安托尼奥转身关上了体育馆的后门，将怪物暂时关在了体育馆中，便向着与超市楼截然相反的教学楼奔去。学院的道路上零星的布满了各种各样的异界怪物，安托涅瓦身手矫捷的在树丛的阴影中穿行，很快将背后的追兵甩开，绕了一圈后向着之前和同学们说好的集合地接近。安托涅瓦，你明明可以自己逃走吧。就在这时，眼前原本一片漆黑的超市突然亮起了灯。正说着，就有数只怪物嘶吼着冲向了紧闭的超市大门。随着玻璃碎裂的声响，一阵惨叫声划破了原本寂静的天空。等等，你不能过去，你没有战斗能力。够了，不要去管那些作死的人了。你只是普通人而已，为什么非要去肩负起其他人的命运？你是圣母吗？说完，安托涅瓦向着灯光亮起的地方走去。他周围的空间开始浮现出零星的扭曲，虚空纷纷破碎成片。在我的眼前，一名新的神器使正在诞生。眼前的光景逐渐消失了，周围的环境也变了回来。还是没有关于治疗安托涅瓦的线索，但是感觉更加理解了他的想法。为了不想孤单一人，宁可牺牲自己也要让别人活下来。安托涅瓦也是因此才宁愿牺牲自己，也希望更多人活下去吧。但这样做真的能够让大家变得幸福吗？安托涅瓦接着要再做巡查，就是第三次的方舟，再次启动的方舟。再次稳住身体，发现自己站在一个熟悉的建筑中，一眼就能够认出中央厅的标志性大厅。在这刚刚建造完成的大厅中，散发着建筑材料的味道。是什么味道？是油漆味吗？ここは新築されたばかりなので、有毒物がまだ充満しています。原来是毒气呀、啊，还不赶快跑！我也不知道。お名前を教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像是初次见面那样自我介绍，已经不记得是多少次了。不知道为什么，心中觉得一阵失落。每一次遇到的都是不同的安托涅瓦吗？我叫白狼，我来这里找一件东西。我只知道他在这附近，但不知道具体的位置。中央町は確かに建設の途中にいろいろ面白いものが掘り出されたわ。安托涅瓦步伐轻快的带着人离开了建设中的中央厅，来到了附近的一间白色屋子。他这次不说优雅。臨時の資料室です。お探しのものはここにあるでしょう。
突然出现在眼前的少女，哦，小女，小女孩看起来不过10岁，非常熟冷的跟安托涅瓦说起话来。从她头上一样的角，隐约感觉她不会是普通人。她是谁？我怎么从没见过？洒家一样抱着安托涅瓦的手，被来回摇的小女孩看起来跟安托涅瓦非常亲近。不好了，这次穿越方舟的时间比平时似乎更短，但是这边的谈话似乎都还没进正题。探すのは私じゃなくてこの方よ。没想到顶也会害羞わ呢。かったわかった。一緒に探しましょう。何をお探しでしょうか。我要找的是，不行，真的要来不及了，马上就要被送回去了。背后撞上床铺，发出沉闷的声响。这回的传送真是太粗暴了。遇见那个叫林的少女之后，空间就产生了剧烈波动，飞快分崩离析，就好像方舟非常抗拒遇见他一样。他到底是什么人？在中央亭的资料库中，或许能找到他的信息吧。基本上，它会出现红字，那个都是线索之类的吧。接着就要再次进入。关于零的资料，这里在中央庭巡查前前后后，非常的多变啊。中央庭的档案室里。在数据库中搜索零，却没有找到相应的神器石。何を探しているんだ。ヌルか。意外だね。その名前を知っているとは。彼女は最初にヒーローについていった人気使いの一人で、最初にリビングデッドになった人気使いだ。ヌルは名前ではなく番号だ。燕华找到了一个隐藏的非常隐秘的路径，将一个文件在面前展开。彼女がリビングデッドとなった時期は相当早かった。当時の中央庁は設立されて間もなく、誰もリビングデッドの危険性についてよく分かっていなかった。彼女が身をもって我々にリビングデッドの恐ろしさを教えてくれた。それ以降、人気使いは自分たちの原力のコントロールに注意を払うようになった。ヌルは治療者として育てられていたが、リビングデッド化以降は破壊する能力しか残らなかった。ヌルの理性が失われた後、多くの人気使いを討伐に向かわせたが、その損失は甚大だった。アントネーアもその時に重傷を負ったのだ。その後、リビングデッド状態のヌルはなぜか自分の心臓を取り出してアントネーアを治療した。アントネーアはそれで死を免れたが、ヌルが結局自滅して、あれから誰も彼女の姿を見ていない。死体すら残ってなかった。那么他的神器是？特定するのは難しい。しかしその特徴からして、彼女の体にはとある異界の生物が寄生していて、その生物自身が創造と破壊、彼女がまだ生きているのならば
アントレーワにも望みがあるだろうな。看来林果然是关键人物。假如他现在还活着的话，安托涅瓦就能活下来了吗？再一次巡查。这一次就是最后一次了，最后一次的方舟，再次启动了方舟。吱吱。连接已断开。你们还没讲完我就按掉了。哇哦，这里是这一次睁开眼，眼前的城市建筑一片狼藉，仿佛是被什么巨大的怪物狠狠碾过一样。空气中的黑雾比之前要深得多，有着不好的预感。破坏这一切的究竟是怪物还是？你记得我？安托涅瓦展开的防护罩像塑料一样被一拳打破，被火海巨大的身影出现在我们的面前，被一拳打破。对方是谁？奇遇哦。这边就选第二个，带着安托涅瓦一起跑，你也一起。抓起安托涅瓦的手，转身狂奔。现在回去你会死，听我的，先跑。请你住手，我必须回去，我不能让那个孩子，不能让他就这样下去。清醒一点，那种体量的怪物怎么可能是你一个人能阻止的？战斗可不是光顾着向前冲就可以的事情。面对安托涅瓦疑惑的目光，我心一横，说出了自己来到此处的目的。听说林拥有治疗一切伤痛的能力，我为了拯救最重要的人乘坐方舟来到这里，希望能从他身上找到线索。安托涅瓦陷入了短暂的沉默。我希望能够救下他，也希望阻止你被这个怪物重伤的命运。没有问题。安托涅瓦对我一笑。轰隆。那是什么？看起来和平时的怪物完全不一样，而且也强得可怕。那就是你要找的神器是灵。这就是火海。火海这个词倒是很贴切。原本只是身体开始结晶化，后来结晶消失，四肢开始崩裂，最后完全失去了神智，变成了毫无理智，无论敌人还是同伴，全部残杀的怪物，我必须打败他。拜托你帮助我吧。很简单啊，我这边开自动，还是比较好的。那开自动，你那个大招冷却一到我就放，还蛮雷的。其实，安托涅瓦的话，二技这个还蛮痛的。它会有贯穿的那个效果。
可以，你拿到啊。我安托涅瓦战力有17000的样子吧。那你要放什么？不懂他要放什么。我明明答过一次了，为什么还是不晓得你要干嘛呢？简直强得可怕，差一点就。ヌル、彼女はずっと苦しんでいた。彼女の能力は傷を癒せるけど、死、たくさんの死を目の当たりにして耐えられなくなったのね。安托涅瓦抬起了手，一小块结晶在他的手心闪闪发光。用这个就可以了吧？这个可以给我吗？君がここに来た目的は。これでしょ。これが必要なのね。君の大事な人には、人々をこれで救えるなら、ヌルも喜ぶわ。得到不死结晶，在得到结晶的时候，空间出现了熟悉的裂隙。放射的时间已经到了，但是我还有很多话没有说完，最后也只来得及说出一句：我一定会救你的。在众人离去之后，不知何时雨下了起来。细碎的染着黑色雾气的雨滴从天空中落下来，就像谁在哭泣一样。战斗结束后的残骸上出现了一名打着伞的男人。できた。だがなぜできたのが君なんだ。ぬるよ。好的，那么。今天的免费抽我还没有去抽呢，还有那个两抽也没有去抽，又是金币。又是金币，还是金币？你是怕我真的破产是吗？接着就，我想先把这个弄一弄，就开发一次。好吧，行动力不足了。好吧，行动力不够。行动力不够的话，就是你少于20行动力，你就没有办法做，比如巡查、建设或开发这些东西，甚至是打那个关卡。
好，那么这一次的永远的七日之都呢，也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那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请在下方点个喜欢，也可以按下订阅和旁边的小铃铛，随时追踪我，还有宣传我的频道。我是白狼，我们下次再见，拜拜。